从美术史上来讲，云冈石窟为什么它能成为这个世界文化遗产？其实说实话，我在云冈，我当时有个强烈的感受是，我们会把它当作一个文化遗产看。其实当时的人们把它当作是一个生活场景来看的，因为它就是城市里面，它就是一个在烟火气包裹的这么一个环境里面。它的时间沉淀，我觉得是它最美的东西。我觉得它最迷人的地方是，它是有一层一层迭代出来的这个美学。